周五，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在江苏无锡同伊朗外长阿卜杜拉希扬会晤，双方宣布启动两国全面合作计划落实工作，开启两国关系发展下一个50年的新时期。这场会面也意味着开年重装登场的中国主场外交中东周圆满收官。观察认为，中东6国外长以及海合会秘书长本周扎堆访华，凸显中国在中东外交事务中的重要性。王毅从本周一起，同访华的海湾阿拉伯国家合作委员会6国中的沙特、科威特、阿曼、巴林4国外交大臣以及海合会秘书长纳伊夫分别会面，拉开中国主场外交中东周的帷幕。周三和周五，王毅又同土耳其外长恰武什奥卢和伊朗外长阿卜杜拉希扬会晤。值得一提的是，中方此次特地选择在江苏无锡接待来访的中东客人，一如去年，王毅在福建南平和广西桂林分别会见东盟多国外长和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都是在非首都、非省会城市。观察指出，这种下沉式、地方化、分散化的外交主场安排，并非完全因为疫情防控所需，而是体现了中国外交的新变化和新思路。不仅可以展现全面均衡和包容发展的成果和魅力，也能卓有成效地提升地方中心城市的国际品牌。今年中国首个主场外交中东周，不仅内容充实，成果也颇为丰富，既包含中国与中东6国的双边关系磋商，也包含中国与海合会的1+6自贸谈判，既包含加强国际交往民主化的共识探讨，也包含夯实双边战略合作的路径拓展，既包含传统经贸和投资往来存续扩大，也包含共建“一带一路”和疫情防控等合作升级，既包含地区热点的降解会诊，也包含对彼此核心利益的确认和承诺。其中，深化合作成为王毅同中东6国外长会谈的关键词。沙特、科威特、土耳其等国外长分别表示，愿意加强沙特2030愿景、科威特2035国家愿景、土耳其中间走廊计划等与“一带一路”对接。中国和中东多国在5G、大数据、电子商务、新能源等领域将进一步拓展合作。事实上，正在海合会另一个成员国阿联酋迪拜进行的世博会，也见证了中东国家对中国制造，尤其是高新技术产品的巨大热情。本周参加世博会中国馆广东州、深圳日的各界厂商与迪拜官方代表均就此表达了浓厚兴趣。I want to make a business with your city in the future, inshallah, because I am very interested for the next generation from IT and intelligence technology. 中国作为一个负责任的大国，在推动中东地区维护和平、维护稳定、促进地区安全、助力地区发展、造福地区人民方面作用凸显，特别是在当前疫情肆虐、世界经济低迷、地区国家的经济普遍遇到困难这样的情况下，如何战胜疫情，如何恢复经济，如何实现中东国家各自的发展愿景需求，就变得十分的突出。去年3月，中国与伊朗签署25年全面合作协议，但协议内容和细节未公开，因此周五压轴登场的中国伊朗外长会备受各方瞩目。王毅同伊朗外长阿卜杜拉希扬在会谈中共同宣布启动两国25年全面合作计划落实工作，并就此进行了深入讨论，一致同意加强能源、基础设施、产能、科技、医疗卫生合作，拓展农渔业、网络安全、三方合作，深化教育、电影、人才培训等人文交流，打造更多实实在在的合作成果。双方还就伊核局势交换意见。王毅表示，伊核问题是非曲直一目了然，美方单方面退出伊核问题全面协议，一手造成目前困难局面，理应承担主要责任，理应尽快纠正错误。中方将坚定支持全面协议恢复履约谈判进程，继续建设性参与后续谈判，希望各方克服困难，相向而行，坚持推进政治外交解决进程。阿卜杜拉希扬表示，伊方致力于通过严肃谈判达成一揽子稳定的保障协议，赞赏中方发挥的建设性作用，愿同中方保持密切沟通。值得注意的是，此次扎堆访华的中东国家中，伊朗同海湾4国关系微妙，特别是过去40年来，伊朗和沙特阿拉伯为了争夺中东地区影响力和事务主导权，处于长期竞争和博弈当中。尽管在刚刚过去的2021年中，两国明显增加了接触，在各场合的各级别会见、会谈次数尤为增加，出现了关系解冻的可能性。不过，伊朗和海湾国家的矛盾并未从根本上解决。
因此，不同派系阵营的中东国家此次在同一时期密集访华，的确非同寻常。对此，浙江外国语学院教授马晓林撰文分析，素以互相掐架为主要媒体形象的中东国家竞相与中国走亲戚，在于有华是最大公约数，拓展深化对华关系是共同愿望。还在于，经过从阿拉伯之春到阿拉伯之冬10年折腾后，中东国家大都筋疲力尽，愿意缓和和解，并聚焦和平与发展。观察指出，近年来，中国对中东外交体现出更加积极、有所作为的态势。一方面尊重地区国家选择，另一方面也反对外部武力干预，对中东问题主要是一种建设性的介入，与在该地区长期搞霸权主义的美国截然不同。因此，中东国家也都盼望与中国达成有益的经济合作，获得政治信任。中东地区现在形成了一个鲜明的形势特征，这就是说，缓和面在扩大，动荡面在缩小，有利于中国同中东国家构建平等互利的合作关系。外界注意到，王毅在去年3月访问中东6国时，曾提出实现中东安全稳定的5点倡议。针对缓和伊核危机，王毅表示，各方应当根据伊核问题发展演变至今的是非曲直，以实际行动相向而行，讨论制定美伊恢复履行伊核全面协议的路线图和时间表。当务之急是，美方应采取实质举措，缓解对伊单边制裁以及对第三方的长臂管辖；伊方则应对等恢复履行核领域承诺，实现早期收获。同时，国际社会应支持地区国家有关建立中东无核及其他大规模杀伤性武器区的努力。本周的连场外交互动中，海合会秘书长纳伊夫、巴林外交大臣扎耶尼、沙特外交大臣费萨尔均同王毅谈到了伊核问题，他们希望听到中国建议、中国方案。中国与其他的伊核协议签字国，包括俄罗斯、包括欧盟、包括伊朗，都进行了有效的沟通，而且提出了中国方案、中国建议。中国也同美国保持了沟通，所以客观上对于大国强国之间展开协调为这个地区热点降温提供了一个相对适宜的环境。所以现在伊核协议取得进展的这个可能性、这个概率在提升。再来关注岛内，曾被民进党当局吹破天的最强战力 F-16V 发生坠机事故后，似乎并未影响蔡英文的心情。周五，他高调出席台海军布雷艇中队成军典礼，并大赞其推动的军舰自造政策取得很大成果。在现代战争中逐渐被淡忘的布雷艇到底战力如何？能否像蔡英文所说的成为所谓不对称作战利器？来看报道。周五，蔡英文南下高雄左营海军基地，出席台海军布雷艇中队成军典礼。台海军本次增添的14艘快速布雷艇，每2艘组成一个中队。蔡英文在致辞时指出，台海军首次成立的布雷艇中队，不仅再次展现台湾推动军舰自造的成果，也让外界看到所谓捍卫海疆的决心。自动化布雷系统不仅更能抵御风浪，海军弟兄姐妹在执行布雷作业时，也更能迅速确实达成任务。台海军投入约9亿新台币，约合2亿元人民币打造的这4艘布雷艇，由台湾龙德造船公司建造，每艘长41米，宽8.8米，最大排水量376吨，最大航速14节，可载艇员17人，已于去年底全数交付。布雷艇装备台湾中山科学研究院研发的自动化布雷系统，可提升海上布雷作战效率，被台军方视为执行所谓不对称作战的利器。吨位不大，不超过400吨，因此就台海军的分类来讲，是称之为快速布雷艇。它就可以根据任务的需要，在重要的航道进行快速布雷。那这4艘艇每艘它可以搭载不同形式的水雷，大概70到140枚之间。也因此，它本身的快速布雷和布雷的能量其实是还不错。而在这之前，台军一直没有专用的布雷舰。在最近几年的汉光演习里，台军曾试过用渔船加装布雷轨道做临时布雷舰。比如在2014年，为了在汉光30号演习中进行布雷，台海军以征租的方式招标2艘 CT3 型渔船，并改造为布雷船参加演习。演习结束后恢复原状。近年来，为了应对两岸军力差距越拉越大，蔡英文一方面增加了从美国采购重要军备，另一方面则推行军机自造、军舰自造的所谓防务自主政策，企图提升所谓不对称战力。
然而，区区几艘布雷艇真的能实现这一目标吗？所谓布雷舰是一种专门用于布设水雷的水面战斗舰艇，有专门设计制造的，也有用其他舰艇或商船改装而成的，可在基地、港口、航道和近岸海域及江河湖泊水域进行防御布雷和攻势布雷。根据吨位大小，排水量在500吨以内的则被称为布雷艇。在现代军事战争中，水雷在封锁海域或港口、限制地方舰队行动方面有出色表现，也可以保护己方舰艇和海域，并且其释放方式也是多种多样，造价也是非常便宜，因此在很长一段时间内被大范围地运用在水面战场中。不过，第2次世界大战后，随着科技的不断进步，尤其是航空兵和战斗舰艇的发展，各国都研发了精准有效的反舰导弹等先进武器装备，使用布雷舰艇到敌方基地、港口进行攻势布雷日益困难，水雷慢慢地在战场上被淘汰了，布雷舰艇也就淡出了人们的视野。这一型艇由于它是从登陆艇所修改过来，它属于一个平底船，因此它本身的抗浪、抗恶劣海象能力很差。就以台海军这个1月7号那次操演为例哦，本来那次操演有2艘布雷艇要出海，但是在这个7级的海象、风浪、涌浪比较大的状况，其实这2艘艇根本出不了海，半途就返回港内。台湾亚太防务杂志总编辑郑继文向深圳卫视记者介绍称，布雷艇的建造门槛并不复杂，其缺点也很明显，就是自卫能力极弱。更重要的是，其功能单一，具备布雷能力的载具非常多，因此当前很少有地区会部署专门的布雷艇。就海军和空中单位来讲，很多载台都可以进行布雷。比如说最简单，你征用渔船，渔船也可以进行某种程度的布雷任务。然后另外，台海军也有一些船，像登陆艇，之前也改造为布雷艇来使用。此外，像前舰。很多水面舰本身也具备布雷的能力。那另外在空中的兵力部分，从运输机到海上反潜巡逻机，也都有布雷的能力。蔡英文上台以来，切断了两岸间的官方往来，两岸关系也因此陷入僵局。然而，蔡当局不仅不思悔改，反而加大力度，大搞所谓不对称战力。周四，台北论坛基金会举办2022年美中关系展望讲座。台北论坛基金会董事长、台陆委会前主委苏琪表示，全世界在对美与对中国大陆的关系上，从来没有人像蔡英文这样搞，对美国100，对中国大陆0。他警告，台湾现在这样就等于在逼大陆来对付台湾。苏琪表示，台湾有些人没有历史深度的思考，不知道大陆的心情。台湾其实有选择，但民进党做了最坏的选择。所以老百姓只好自我麻醉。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石红。石先生你好。台湾地区海军装备4艘新型布雷艇，并组成2个布雷艇中队。蔡当局吹嘘其为非对称战力，是所谓海疆利器。您对此怎么看？台湾地区的4艘布雷艇呢都很小，排水量呢只有347吨，所能携带的水雷数量有限。而且呢，在携带水雷的情况下呢，最大航速只有14节，这就意味着他们是难以在战时呢布设大量水雷，来封锁航道和港口。至于封锁重要海域呢，就更别想了。首先呢，在战时这些布雷艇呢，在强大的海空侦察、监视和打击体系面前，没有什么存活力。台湾地区海军呢，掌握不了制空和制海权，海军基地呢一旦被摧毁所有的水面舰艇呢就没了窝。谈不上呢出航作战，即便跑到海上，在强大的海空打击力量面前呢，也存活不了。尤其是这种布雷艇吨位小、速度慢，严重缺乏防御能力。即便是武装直升机，也只需1发空地导弹就能把它击沉或重创。其次台湾地区海军呢，依靠寥寥4艘布雷艇，无法进行的攻势布雷，只能用于防御布雷。即使他们呢在第一时间不会被摧毁，也难以布设大量水雷，形成有效的水雷障碍。而解放军海军呢，拥有很强的扫雷和猎雷能力，能够扫除智能化水雷。再说了，在战时的扫雷作战只要扫出一条航道即可，其他的水雷呢，完全可以留待作战行动结束之后慢慢扫除。因此台湾地区海军的水雷战不会起到什么作用。台湾媒体呢，对布雷艇的吹嘘之语只是自己一种呢壮胆的表现，没有实际意义。
台湾地区近2年鼓噪台舰自造，发展多款新型舰艇，打造所谓不对称战力，妄图以武拒统。那么您对此又如何看呢？台当局这么做呢，除了浪费台湾纳税人的钱，自我麻醉之外，起不了任何作用。尽管从台湾地区海军规划的造舰计划来看，多达12种，但大都是勤务舰艇，主战舰艇呢很少，而且计划中的主战舰艇也只是轻型的，整体实力很差。比如在区域防空这方面，台湾地区海军呢没有一艘水面舰具备应对众多空中目标攻击的能力。也就是说，在战时台湾地区海军呢很可能都看不到对方水面舰艇的身影，对方呢只需要出动呢空中力量，就能把台湾地区海军彻底打垮。不对称战力呢，通常是指要么拥有非常出色、对方很难对付的武器，比如高超重子导弹、弹道导弹。要么呢，在某种装备上数量呢有明显优势，比如拥有大量的快速攻击艇，而台当局呢在这些方面全都不具备。例如其大肆吹嘘的可搭载雄风3型超声速反舰导弹的沱江级巡逻舰，排水量呢仅500吨，整体性能呢没有出众之处，在数量上呢到2023年也才服役6艘，还不到呢解放军海军056型轻型护卫舰数量的1/10。要想依靠沱江级对抗解放军海军纯属痴人说梦了。所以台当局鼓吹的不对称战力只是玩了个概念，哄骗呢军事知识贫乏的台湾民众。至于以武拒统其实呢连蔡英文自己的都不相信，否则呢他也不会频频练习呢怎么逃跑了。好的，谢谢，是先生在线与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日前，俄美就安全问题展开了3场会谈，但分歧严重，导致没有取得任何共识。而就在对话结束后，俄乌局势又悄然升级。首先是美国白宫发言人普萨基指控俄罗斯进行假期行动，以栽赃乌克兰，为俄罗斯军事入侵做准备，遭到俄方严厉驳斥。同一天，乌克兰约70个政府网站也被曝遭受大规模网络攻击。乌国家安全局声称有迹象显示，袭击涉及与俄罗斯情报部门有关的黑客组织。We are concerned that the Russian government is preparing for an invasion in Ukraine that may result in widespread human rights violations and war crimes should diplomacy fail to meet their objectives. We have information that indicates Russia has already pre-positioned a group of operatives to conduct a false flag operation in eastern Ukraine. 白宫发言人普萨基周五表示，这些特工受到过城市战以及使用炸药的相关训练。俄罗斯可能在采取军事行动的几个星期前就推进假旗行动。假旗行动是隐蔽行动的一种，通过使用其他组织的旗帜或制服等手段，误导公众认为该行动是其他组织所为，这在谍报活动中较为常见。美国国防部发言人科比当天也强调，情报高度可靠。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还拿曾经的克里米亚事件来渲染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的论调。他声称，美国情报部门将在24小时之内公布情报，证明俄罗斯可能试图编造借口来为入侵乌克兰辩护。另据美国 NBC 电视台引述白宫匿名官员称，美国情报部门监控研判，俄方近期对乌网络行动释放明确信号，俄方很可能在未来30天采取军事行动。NBC 分别引述一名美方高官及另一前官员称，白宫正在考虑一项所谓对乌武装计划，一旦俄军事行动打响，美方将为乌方游击战提供支持。针对美方的指控，俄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回应指，到目前为止，所有这些声明都是不成立的，没有任何证据，是毫无根据的谣言。同样是在周五，乌克兰约70个政府网站遭受大规模网络攻击，其中包括外交部、教育部、内阁、国家安全和国防委员会等。受攻击的网站页面上一度出现以乌克兰语、俄语和波兰语显示的信息，声称所有乌克兰人的个人资料已经上传到公共网络，并警告乌克兰人要做最坏的打算。乌克兰国家安全局表示，没有发生个人数据泄露，又指有迹象显示袭击涉及与俄罗斯情报部门有关的黑客组织。乌克兰外交部表示，断言幕后黑手仍为时尚早，但俄罗斯对乌克兰发动网络攻击早有前科。美国白宫当天也对事件表达关切，并将支持乌克兰进行调查。And the president has been briefed. We are also in touch with the Ukrainians and have offered our support as Ukraine investigates the impact and nature and recovers from the incidents. We don't have attribution at this time, and I can't point to any more specifics.
本周以来，俄罗斯先后同美国、北约及欧安组织进行了会谈，但分歧依然巨大，没有任何实质性的结论。特别是在周四结束的俄罗斯与欧安组织会谈后，美国常驻欧安组织代表认为，目前战鼓已经擂得非常响，美方虽有对话意愿，但必须为可能的局势升级做好准备。俄罗斯常驻欧安组织代表则坦言，俄方虽未放弃外交努力，但目前的情况令人失望。如果俄方安全诉求得不到满足，未来将产生灾难性后果。主持会谈的波兰外交部长甚至直言，欧安组织地区可能面临着30年来的最大战争风险。总的来看，双方经过这3日的谈判，似乎呢各自的立场都没有任何松动，但是呢，并没有把门堵死。这也就是说明呢，双方呢不想使双方之间的关系失控，一旦失控就会酿成大战啊，就会危及到各自的利益，对双方都是不利的。因此呢，双方认识到这一点。因此呢，尽管态度上强硬，但是呢，又留有余地，为今后呢进一步的这个对话谈判呢，留下了一个空间。外界注意到，俄东部军区周五开始进行战备突击检查。这项检查的目的在于评估在俄罗斯领土上如何进行跨区域兵力投送，并为筹备东方2022战略演习做准备。还有俄罗斯官员日前表示，一旦俄美谈判彻底失败，俄罗斯将考虑向古巴和委内瑞拉部署军队。在周五举行的年度记者会上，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表示，世界爆发冲突的可能性增大，而西方国家对局势的负面发展起到推波助澜的作用。他指责西方国家破坏基于联合国宪章的国际关系框架，妄图以自己的规则代替国际法。拉夫罗夫称，俄方可选择的回应方式有很多。Российские военные эксперты. И умеем обеспечивать свою безопасность на любой случай. И заверяю вас, мы не будем бесконечно ждать каких-то перемен, каких-то обещаний. 拉夫罗夫称，俄罗斯对于西方的耐心正在耗尽，但俄罗斯仍在计划再次重启与西方的安全保障谈判。不过，这还要取决于北约与美国的回应。俄罗斯所划定的最后日期为下周，而且拉夫罗夫在现场再次向西方划定俄罗斯的2大红线：北约停止东扩，不在俄罗斯的邻国部署进攻性武器。此外，美国参议院外交关系委员会主席梅嫩德斯周二向国会提交了一份新的对俄制裁草案。根据草案，包含普京在内的俄政府、军方高层、主要银行机构和国内企业都是制裁对象。周三，俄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就对此回应称，考虑到俄方必然会做出适当回应，可将提议美国对俄实施新制裁等同于提议断绝关系，俄罗斯将采取必要措施进行反击。当然了，不排除如果俄罗斯真的对乌克兰直接用兵了，直接采取军事行动了，到了那时候，我想美国很有可能会对普京个人进行制裁。但是呢，我个人认为，因为俄罗斯不大可能会对乌克兰采取军事行动，因此呢，美国说威胁要对普京进行制裁呢，也只是一个威胁性的这个做法。朝鲜周五再发射2枚导弹，成为2周内的第3次发射活动。不过，这2次发射与前2次验证高超音速导弹技术有很大不同，是对美国制裁的以牙还牙回击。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就呼吁各方保持克制，美方应正面回应朝方主要关切。美国媒体观察到，拜登印太战略的对朝鲜高压可能会因朝鲜最近的连续试射活动而发生变化。来看报道。朝中社周六发消息称，周五上午，朝鲜人民军铁道机动导弹团接到总参谋部紧急下达的火力任务，迅速机动至指定的发射地点，发射2枚战术导弹，精确打击了设在朝鲜以东海域上的目标。报道还强调，要进一步完善朝鲜式铁道机动导弹战法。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和韩国外长郑义溶当天通电话，就朝鲜发射导弹问题交换意见。韩国联合参谋本部情报认为，朝鲜发射的是2枚 KN-23 朝版伊斯坎德尔近程战术弹道导弹，飞行距离约430公里，飞行高度约为36公里，精准度比以前有所提升。这是朝鲜第2次在火车上发射导弹。去年9月15号，朝鲜曾在平安南道杨德郡通过火车发射弹道导弹。朝中社当时称，铁道机动发射能起到出其不意的效果，因为朝鲜全国的火车车厢都有可能成为发射载具。深圳卫视注意到，这是继上周3和本周2之后，朝鲜开年后第3次导弹试射。
韩国智库世宗研究所朝鲜研究中心主任郑成长认为，朝鲜试射新导弹基本都在清晨进行，而这次是在下午突然试射，显示这次任务属于计划外，目的是为了向刚刚宣布对朝实施新制裁措施的美国展示实力。新加坡联合早报指出，朝鲜已发射导弹，迅速回应美方制裁，此举表明今后朝鲜将对美国以牙还牙。美国的对朝制裁应该说完全没有达到他预期的目的。除了说进一步的恶化地区的紧张局势之外，而且还进一步加深了美朝之间的这种不信任感，另外还给朝鲜带来严重的这种人道主义灾难。周二，美国以2种渠道对朝鲜追加制裁，引发朝鲜强烈不满。一方面，美国财政部将6名朝鲜人、1名俄罗斯人和一家俄罗斯公司列为制裁对象，称上述人员和实体参与了朝鲜大规模杀伤性武器和弹道导弹项目研发。另一方面，美国常驻联合国代表格林菲尔德还提议联合国对朝鲜进行制裁，将其中5人列入安理会制裁名单。朝鲜外务省发言人回应称，最近的导弹试射是朝鲜行使自卫权，并称如果美国继续采取对抗立场，朝鲜将被迫采取更强有力和更坚决的回应措施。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周五表示，中方对局势感到关切。美国这种制裁只会进一步加剧朝鲜半岛的紧张，于事无补，不仅解决不了问题，反而会制造出一些新的问题来。我们对这个局势是感到关切的。美国提出来不设前提条件同朝鲜进行对话，但是朝鲜是有条件的。这个条件就是说，希望美方能够解决朝鲜的合理的安全的关切。所以，美国如果真想解决半岛核问题的话，就应该正面的回应朝鲜方面这个主要的关切，拿出实际的举措来。这样的话呢，那么半岛核问题进程和平进程就可以重新启动起来。韩国舆论担忧，在朝美关系陷入僵局的情况下，拜登政府的制裁只会导致局势进一步恶化。韩联社注意到，为了给事态降温，韩国总统府青瓦台在声明中没有将朝鲜这次试射定性为挑衅，但表达了强烈遗憾。此外，韩国总统大选将于3月9号投票，总统文在寅指示各部门采取必要措施，为朝韩紧张关系降温，消除民众不安。但文在寅在任期的最后时间内与朝鲜达成终战宣言的目标，也基本可以判定无法实现。事实上，拜登上台后初期的较长一段时间内，朝鲜在试射导弹方面都比较克制，但去年9月之后开始恢复，至今已经发射5次，其中3次都发生在最近10天内。分析认为，朝方密集试射的原因有3：第一，朝方的高超音速导弹研发需要进行试验；第二，当中一次发射是选在安理会开会日，带有扩大影响力的目的；第三，拜登降低了朝鲜事务的优先等级，实际上给了朝方获取下一次谈判筹码的契机。美国国务卿布林肯曾多次表示，美方愿与朝方展开不设门槛的对话，但实际上，美方所称的不设门槛只是外交辞令。美国外交学者网站刊文指出，奥巴马采取战略忍耐的对朝政策，其核心是拒绝接触，这导致朝鲜危机感加重，加速研制核武器。特朗普的大交易政策则令朝美关系大起大落，最终导致朝美领导人河内峰会不欢而散。拜登试图走中间道路，但他提出要将无核化放在首位，与朝方自认为已经是拥核国家的认知有严重分歧，这也是朝美会谈迄今仍遥遥无期的原因。其实朝方一直不排斥和美方进行对话，甚至说朝方很希望能够和美国恢复对话和实质谈判。但是我们知道，现在一个是朝鲜本身他提出来的这种对话和谈判应该首先建立在相互尊重消除敌意的基础之上，那么美方现在没有做到。第二个呢，美方现在也没有实质的对朝政策，所以现在即便是开启对话，恐怕也不会产出实质的效果。那么朝方肯定是不愿意随美方起舞，做无用功的。但美国国会山报周五援引新美国安全中心印太安全计划研究员雅各布斯托克斯的研判认为，随着朝鲜在高超音速导弹方面的进展，拜登政府渴望对朝开始新的外交攻势已经势在必行。另据美国有线新闻网周五报道，朝鲜本周试射的一枚高超音速滑翔飞行弹头成功命中1000公里以外的目标当天，美国军方的早期情报预警系统发生严重误判，得出了朝鲜导弹对阿拉斯加州构成威胁的结论。实际上，朝鲜与阿拉斯加的距离超过5000公里。尽管该结论随后被美国北方司令部和北美防空司令部否定，但事件却迅速升级。美国联邦航空管理局将西海岸的一些飞机停飞了约15分钟，等待起飞的飞机被要求立即取消升空，处于飞行状态的许多航班被要求改变航向，还有空管对飞行员解释发生了全国性停飞。
美国媒体指出，这一混乱状况是自911事件以来从未见过的。一名国会议员在听取了简报后，用丑陋来形容当天的状况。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您好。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发表声明，针对朝鲜成功试射高超音速导弹，美国将进行新一轮制裁。那么对此您如何解读呢？我认为美方这次宣布要对朝鲜进行新一轮的经济制裁，只是一个高高举起、轻轻落下，甚至有可能压根就不会落下的象征性动作。大家知道，要是搁在奥巴马执政时期，面对朝鲜接二连三的试射导弹的动作，美方不仅会立马宣布严厉的单方面经济制裁措施，而且会伴随着军演套餐一起端上来。然而这一次，美方不仅只是口头上宣布要进行经济制裁，在军事上没有任何的动静，而且据白宫外交官透露，美方会把这次的制裁措施提交给联合国安理会，让安理会来表决通过。要知道，这些年来，美国制裁朝鲜，甚至是谴责朝鲜的提案，一般很难在安理会获得通过。更何况，这一次的制裁对象还包括了一名俄罗斯人和一家俄罗斯企业，因此遭到俄罗斯反对的可能性几乎是100%的。因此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发表的这个声明，只是在表明一个姿态，其主要目的是为了安抚一下受到惊吓的盟友日本与韩国，而不是为了要惩罚朝鲜。那么在您看来，拜登政府再挥制裁棒到底是作秀，还是会有真实行动？美方在打什么战略算盘呢？这背后透露出的政治信号就是，拜登政府仍然想采用不战不和不谈的冷处理方式来应对朝核与朝鲜半岛问题，也就是既不用军事施压的方式，也不用谈判的方式来回应朝鲜。我认为从战略层面来说，拜登政府这样做，一是吸取了奥巴马执政时期动不动就用军事施压来回应朝鲜的教训，因为这样做不仅吓不到朝鲜，而且迫使朝鲜屡屡用合适的方式来进行回应；二是吸取了特朗普执政时期企图通过谈判来解决朝核问题的教训，因为拜登政府认为朝鲜压根就不可能契合，他们只是想通过谈判来解决制裁问题，甚至是想通过谈判让美日韩承认朝鲜已经是一个拥核国家的事实。三是拜登政府也看准了，无论是韩国还是朝鲜都不敢掀桌子破局，也就是通过战争的手段来解决问题。从战术层面上来说，拜登政府也认为，眼下的朝鲜只会在安全可控的范围内试射一些导弹，以发泄对美日韩的不满。因此假如朝鲜既不会进行新一轮的核试，又不会把导弹打到美日韩的领土上，那朝方的导弹试射行为就无伤大雅，属于可以忍受的行为。美方既不会也没有必要做出过激的回应。而在我个人看来，拜登政府采用不战不和不谈的冷处理方式来应对朝鲜半岛问题与朝核问题，最终目的还是想以时间来换空间，通过围而待变、围而促变的方式，来让半岛局势出现有利于美国的变化。有舆论认为，朝鲜在短短半个月内3度射弹，意在反制美方制裁。那么对此，您又有何观察呢？对于这个判断，我不敢苟同。我想提醒大家注意的是，布林肯发表的制裁朝鲜的声明，时间是在1月12号，而在本月5号和11号，也就是美方宣布制裁之前，朝方已经2次发射高超音速导弹，其中有一次发射时间还刻意选择在了联合国安理会召开会议的当天。从中我们可以看出，朝鲜的试射行为在先，美国宣布制裁在后，这两者之间一个是因，一个是果。朝鲜试射导弹行为不是冲着美国12号的制裁而来的。那么朝方的目的究竟何在？
我认为就是冲着拜登政府的冷处理半岛问题这一政策而来的，或者说是在以试射导弹的方式发泄对拜登政府企图冷处理朝鲜半岛问题的不满，想以这样一种方式把拜登政府重新逼到谈判桌上来。尤其是不久前，韩方首先提出要让美朝韩三方坐下来谈判，以签署终战宣言。为此，韩方还进行了积极的穿梭斡旋，甚至还专门跑到天津来跟中方进行过沟通。然而美方却始终不置可否。美方的这样一种态度显然是朝鲜无法忍受的。那么值得注意的是，在终战宣言谈判问题上，朝鲜宁愿用导弹来发言，也不愿意开口表达谈判的意愿。这背后的原因在于，当前的半岛问题谈判，谁主动谁就会陷入被动，谁就会被对方拿捏住把柄。假如朝鲜主动要求谈，那美方就会要求朝鲜首先拿出契合的诚意来。假如美方沉不住气，主动要求谈，那朝鲜就会要求美方先解除对朝鲜的经济制裁与军事威胁。于是我们就看到，朝鲜不断的试射导弹，企图用肢体语言来敦促美方谈判，而美方则故意装聋作哑，故意装作好像一切都没有发生过。而在我看来，朝美两方内心深处都有想谈的冲动，表面上却都没有行动，都不会主动向对方开口，这样一种状况将会维持相当长的一段时间。好的，谢谢刘先生在线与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